孩子，别说了，我不想听你的解释。不想听到这个字眼儿，你就不该来找我。27年，过了这27年，你就凭着一张纸来认我这个儿子。是啊，我真是无言以对。27年，对，27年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关海生瞒了我27年，我不知道我该怎么见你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走。张叔叔，我请你离开。坐着了，累就早点睡吧啊！睡不着，想的事儿多，睡不着。还是东方的事啊？生死关头啊！那张怀冰那边？别提他。嗯，有个事儿啊，还没跟你说呢。这张怀冰跟关寒生之间。又有新内容了。什么？谁都没想到这事情这么离奇。谁呀、啊？这么晚？怎么了，关少？这么晚了，有事啊？怎么了，双双？来，进来说。哎呀。你们知不知道我是张怀冰的儿子？你说什么？我问你们，知不知道我是张怀冰的儿子？你说什么呢，双双？关少，我也是刚知道。怎么回事？你们知道？知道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要瞒着我？为什么？双双，双双。到底怎么回事嘛？没想到张怀斌这么快就下手抢儿子，这老关要是知道了，还不得急疯了呀？这就是张怀斌。喂，妈，你能不能帮我去找一下关双啊？怎么了，青青？双是张怀冰的儿子，你爷爷藏藏了27年，这首先就是私心，能不影响到对506案方向的判定吗？民警同志，民警同志，民警同志，
关爱生，有什么事儿？民警同志，麻烦您给海关的魏关长打个电话，我有急事找他。请进。魏官，哎，你坐吧。有事啊？张怀斌告诉关双了。什么？这个张怀斌真是太卑鄙了，他这就是故意的。魏官，那怎么办？你说怎么办？反正这事啊，不能让老关知道，他知道肯定受不了。我也是担心这个呀。坐吧。怎么说呢？让老关知道那是早晚的事儿，现在关键就是要看关双认不认张怀斌这个爹。那您的意思是，咱们拦住关双，不让他去认？我们不能违背人伦呐，认不认爹是他自己的事情。我们现在能做的，就是注意他的情绪，多关心他。他还这么年轻，遇到这么大的事情，我担心他承受不了，会出什么乱子。方华，你是他的领导，这事就交给你了。你放心，我知道了。我知道，你不会这么容易就接受我。可我确实忍不住，突然间知道自己有这么大个儿子，还这么优秀，想不认都不行。为什么抛弃我们？为什么？你的生母怀了你，我并不知情，这是真的。你应该相信我。可是你的养父关安生，他竟然瞒了我27年，我不知道这是为什么。儿子，别这么称呼我。张叔叔，这不合适。孩子，我不是你叔叔，我是你的父亲，这是真的。我父亲在看守所里。要是我把养育自己27年的人都给忘了，我还是人吗？我理解，我会的。别抱希望了，有些话我不能不说，但是说出来对你是不敬。我过了27年，这27年我是在一个完整的温暖的家庭里度过。爸爸妈妈还有奶奶，而你出现得这么突然，而且仅仅是凭了一张亲子鉴定就来认我这个儿子，所以对我来说，你这个父亲只是一张纸。我奶奶跟我说过一句话：不计生恩，要记养恩。之前一直不明白这句话的含义，现在我明白了。娘生，爹养。原谅我，孩子。假如没有假如，已经发生了。幸好还有一个你认为他并不光明磊落的关汉生，否则我真成了有娘生没爹养。你还是把我当成你和徐小美无心插柳留下的吧。可你我毕竟打碎了骨头连着筋，是骨肉，是血脉。孩子，你所有的感受我都能理解，对于我只期待你能慢慢接受我，别的我都无法要求你。记住，
你这一生不止27年，相信我，以后的日子……张叔叔，我该去上班了。 关双带给你的，听说你要见我们，我们俩就来了，有事吗？听见，我让你办的事儿办了吗？程序上过不了啊。程慧斌告诉关双了。嗯。我聊到了。老关，香港的事儿，我们正在加紧调查，你要有点耐心。我有耐心。 都进来了，能没耐心吗？舒兰怎么样？嗨，病了一场，在东方的问题上栽了个大跟头，看来对张怀冰这个战友要重新认识了。舒兰是一直把张怀冰当成是东方的救世主，当成自己的亲密战友，想跟他一块儿在东方这个舞台上唱一出大戏。 没想到，张怀斌最后亮出来的是一把利刃，狠狠捅进了他的心窝子。婷婷，你和舒兰只认为张怀斌是战友，你只记得他救了你一命，可是他背后所做的一切，你是不知道的。从竞争保税物流中心的经营权，到投资东方汽配。 到我蒙受不白之冤，一直到舒兰今天的遭遇，这每一步都是张怀冰精心设计的。上一次你问我和张怀冰是不是有什么个人恩怨，那现在我回答你，不是。张怀冰的目的是什么？他是要金蝉脱壳，以投资国企来洗刷自己走私的罪行。 以后以一个合法商人的名目出现，这样的人不绳之以法，我们海关员的职责何以体现呢？老关，你的判断是正确的。哦，嗯，把那个秘密调查室的钥匙给老魏吧。好，老魏，那个秘密调查室有一柜子，里边有一本我写的日记，里边记录了。 我从怀疑张怀冰开始，一直到侦办506特大没杀走私案的全过程，里边还记录了27年前关双的身世。看了之后，你就会明白，我为什么一直对张怀冰穷追不舍。这绝不是个人恩怨。 没关。
为了拿下保税物流中心的经营权，为了拿下东方集团费尽了心机，要想维系它，恐怕你真的停不下来了。不走偏门就是死路一条。我听说这两天东方集团忙得不亦乐乎，我还知道他们到底忙什么。黄正龙我认识，玩过几次牌。让他想想到底为什么在这个时候来了这么一封举报信。他是要金蝉脱壳，以投资国企来洗刷自己走私的罪行。小美怀孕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让她打掉，她不听。你是在考虑你的前程，因为舒兰的父亲是个首长，是不是？这孩子真可怜，生下来第一眼就见不到父亲。谁说见不到父亲？既然他生出来第一眼看的是我，那我就当他的父亲。一直以为他是出于个人的恩怨，他受了太大的冤屈了。方处长，卫官，我想知道杨岗是一个什么样的人。你怎么问这个呀？他刚刚来投案自首，检举了关汉生和鞠永昌，算是个污点证人吧。是这样的，我今天早上出门的时候发现自己的手机没有带，然后我就回房间去拿，听见张怀斌在打电话，提到了这个人的名字。把杨岗家里的事情处理好，断了他的念想。你能确定当时张怀斌没有发现你吗？我确定。行，就这样吧。张怀斌这个人很警觉，他打这个电话非常神秘，他好像听到有什么动静，上了楼。躲了起来，没有被他发现。陆远，找一个理由回自己那儿住，啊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要当卧底啊？这不行，这简直是瞎闹。这事啊，得听魏馆长的。我是他妻子，
卫官，方楚，我先走了。自己小心点。好，再见。进去吧。再见。卫官，我还有话说。506这个案子，早已经确定张怀冰就是幕后黑手，现在只是缺少完整的证据链而已。关汉生同志在这个时候被污点证人检举和指证，这也太巧了吧！还有，关汉生同志一直苦心经营，熬尽心思，就是为了把幕后黑手给揪出来。可现在倒好，办案的被对手给办进去了。这太让人寒心，太让人憋屈了。我去会会他。你把杨刚给盯住了。是。这你说的行。啊，也不打个招呼。来来来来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太乱了。来坐。舒兰是不是生我气了？哎呀，这两天我也是烦死了。东方的事儿弄得我焦头烂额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照自己的意思办，别想那么多。可我们毕竟是30年的战友了，说实话，东方这事儿我就不该掺和。这话说的对啊，舒兰啊也不该接这个烫手的山芋。咱们不说这个了，怀冰啊，我今天来是向你求证个事情。说，有个叫杨岗的，你认识吗？哪个杨岗？就是这个人，东方集团的财务，鞠永昌贿赂关汉生那笔款子，就是他给转出去的。后来也是这个人站出来举证检举，才让关汉生的贿赂案得以告破。这个事儿我都听说过，可是这个人不认识。向我求证什么？可是关汉生一口咬定是你指使杨刚诬陷他。是关汉生吗？那还是谁啊？那我认为这个推断成立啊。怎么听着像气话呀？不是，我是当事人，你向我来求证，不就是审问吗？你最好像关汉生上次那样，拿着护身符之类的证据来直接搜查多好。你小子少来这套。行了，这也是走走程序，别当回事啊。这可是证据啊！我早就觉得你和卢亚不太对劲儿。说吧，出什么问题了？挺好。还挺好。我得篡改一句名言了。幸福的家庭都干净的相似，就像我。不幸的家庭脏乱的各不相同，就像你。我是服你了。说实话，我就不该结婚。这我就不明白了。不明白最好。到底出什么事了？难言之隐呢，跟陆阳没关系，我的问题。连长，还有一包违章，快撤，都回来，快撤。爹，这事儿你怎么那么多年不告诉我呀？说什么？我跟你说，我张怀斌因为抢救战友，不仅腿受了伤，而且还成了一个废人。我怎么说？行了，不说这事儿了。想过离婚吗？他不提我不离，我是因为感情才和他结婚的，我生活里不能没有他。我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用一生来补偿他。
来，我是奶奶。奶奶，双儿啊，想奶奶了吗？啊，奶奶可想你了。想，奶奶，你在三叔那儿住的还好吗？咱家那鸡呀，下蛋可勤了，有功夫回来，奶奶都给你攒着了。好，我有空就去看你。哎，双儿，你爸呢？咱姥爷不给我们打电话。我爸他出差了。出差了？哦，没回来。奶奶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忙了。行，你忙啊，你忙，你忙，别忘了，回来拿鸡蛋啊。哎，奶奶再见。出差了，问问我干儿子。由于咱们扩张太快，特别是对对方气配投入大，集团的资金一直处于超负荷的运作。由于东方世界的影响，银行已经对我们紧缩贷款。一旦资金链断裂，张总，我们是要出大麻烦的。我知道了，资金我来安排，你把嘴巴严了。是，忙去吧。哟，干娘，想我了吧？最近就是太忙，等闲下来，我一定过去看您。他这两天怎么样啊？你说汉生啊，他也忙，比我还忙呢，成天忙着破案。昨天我俩还成奸，我们哥仨还一块儿喝酒呢。撒谎！双儿说他出差，也就说跟他喝酒。你们这是合着伙的来骗我呀？怀斌啊，跟干娘说实话，你说他咋的了？是不是又闯祸了？说话呀！干娘，韩生他出事了，好像被隔离了。干娘，干娘，干娘，在外面执行任务，正在往回赶呢。这个钱你带着，我送不了干妈，替我跟舒兰请请，给老人家磕个头，谢谢。就是一个白天，下午六点前必须返回，我开车送你回去。好，谢谢老板。高处，老关干了20多年的缉私警了，大大小小的走私案不知破了多少，给个方便，把铐子给解了吧。高处，老关这次来是见他老母亲最后一面，你让他带着铐子怎么见他老母亲？哦，
郭汉生。谢谢。走吧。大哥，你做的啥事儿啊？得让娘这心里头明白。你能让娘装着这糊涂入土膝下有黄金，你这俩腿一屈还值肉得了啊？咱老关家门风正，流辛苦汗吃明白饭。娘啊，你这么急着就走了，儿子还没给你交代明白呢。娘，对不起你了，我陪不了你，我不能给你送终。儿子，对不起你了。丧事儿就靠你了，大哥对不住你。这大哥，马上。谢谢，谢谢乡亲，谢谢。
你以我们海关506专案组的名义向检察院为关汉生申请保外就医，想尽办法一定要尽快办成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去。关生为什么不能进去看看？这方面有规定啊。你就不能通融一下？不行。你们都回去吧，我在这儿等消息。行了，别都在这儿熬着了，我陪着。你们都回去吧。张怀斌是怎么知道的？这段时间张怀斌经常去找关双，两个人似乎能谈得来了，我想是关双告诉他的。血脉呀、啊、关大哥怎么办？你就不能阻止他吗？阻止什么？我怎么阻止啊？有些事情现在还不能跟关双说，再找机会吧。你还住在他那儿啊？我的事情还是让我自己把握吧。医生，怎么样了？我爸醒了吗？别着急，孩子，他能醒过来吗？你们是病人家属吗？是。他的冠心病已经很严重了，幸亏抢救的及时，已经度过了危险期。不过病人的体质有不少的问题，康复还需要一定的时间，希望你们配合一下，好吧？今天晚上咱们就在这等你，养父什么时候醒我们什么时候走。我先去弄点吃的。张总，东西买好了。还有什么吩咐？关汉生躺在医院里像个活死人，就算他走出医院还得进监狱。别等了，赶紧出货。那好，明天我就去北边。明天就飞，记着千万要小心。放心吧。一切都变了，变得很突然，变得让我措手不及。现在一种截然不同的生活摆在我的面前，我该怎么选择？生活还要继续，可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继续。